而邱淑婷和林聪贤在结束上午的车队扫街拜票后，下午在电视公办政见发表会上以现场直播的方式提出自己的政见，而且这次还首度以辩论的方式来举办，同时邀请各公民团体针对文化、教育、食品健康、公共事务、社福以及多元族群等议题来提问。在今天的政见会当中，一开始就出现尴尬的画面，原本以为两人会互相握手致意，不过邱淑媞拱手作揖，似乎听到外界对林聪贤的负面评价，所以不愿意勉强来握手，而林聪贤则表示予以尊重，不勉强，并期望创造干净的选风。我本来不想讲，但是这样其实就是讲，伫个做基层的时阵，有听到真侪的声音啦，所以变作是一个本能的反应，对啦。你说基层听到什么声音？对，我就不想讲出来。不过我想，妇女朋友对有些事情，包括家庭价值哈，很多事情，我们会有我们的一个很直觉的反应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如果对于会令我不舒服的事情，可能会没有办法太勉强，但抱歉，希望大家不要太在意这个事情这样。对，我觉得当然大家都希望在辩论的时候都好像这个互相握手，我们其实有这个拱手不握手更卫生啊，这样子。我想我们都尊重了哈，因为这个是好像是民主的风度嘛哈，大家一定上台之前，我们都能够以礼相待。那可能她有所不方便，那我们也不勉强，因为她毕竟是女性。如果说她不希望握手，我还硬着要握着她的手，我想这也太勉强她了。我相信，整个过程大家都能够在最后的一个礼拜，不要用抹黑的手段。也能够要求自己的团队不要去贿选，我想这场选举才是真正的成功。在政见会当中，双方除了回应公民团体针对文化、教育、食品健康、公共事务、社福及多元族群的议题来回应，主要还是在失业跟自杀率的互相攻防。尤其邱淑媞对林聪贤的回应表示失望跟推卸责任，至于林聪贤只是认为自杀率有高低，而且积极在处理，而薪水低，中央政府绝对有能力来处理。我有点失望，就是说我觉得他还是在兜圈子，然后很多的事情他还是不去面对这个事实，然后把责任推给其他的事情哈。其实真的，这个没有健康的社会是没有办法有健康的个人，而且包括自杀啊，包括很多健康问题是跟社会阶层有关的。我们宜兰县其实弱势的这些家庭，他们需要执政者更多的关心，哈，也不是说把那个数据就当做一个历史，或者把数据当做只是数据。这个每一个生命，它都是一个宝贵的生命。这样的一个生命的损失，它是回不来的，它是已经回不去了。所以我其实很期待他今天会有一个诚恳的致歉。我刚刚有跟大家报告，在宜兰县我在这边工作的时候，我看到结核病是十大死因之一，我就自己发布新闻说我们的结核病怎么还十大死因之一。当人家说我们有五角病，我就赶快去查资料，我发现有，我就说有。因为我们先面对问题，我们承认这个问题存在，我们才会用更大的决心去改变它，而不是去回避问题，也不是去推卸责任。听完我们的论述来说，以失业率来说，我接任的时候是5.7，那逐年在下降，当然跟全国的平均我们都有这个一定的这个落差，有时候比较高，有时候比较低，我们都是很坦诚的在看自杀率也一样。我刚刚特别讲了，我们身为执政者，民进党团队，我们是不看数据在这个做这样的一个施政，而是要看数据内背后所代表的意义。那是自杀率，我们这几年我一发觉它列在十大死因里面的时候，我们已经把它列为专案了，来成立汇报，每个月来管控我们做了很多的努力，然后降低了，那怎么会没有去面对呢？我们是坦诚的在面对这样的问题。所以刚刚的那个他的
是不是提问我不是清楚了哈，因为比如说他讲3%对青年人有益，我说他现在是马总统的爱将啊，如果是对这个青年人真的有益，那现在应该是可以请马总统就把这3%交给啊中央来实现，那这样就不会有22K，那大家青年人都能够得到保障，那我想这是大家所乐见的。对自己在今天的表现，双方都表示应该由观众来评分，而且所论述的政见就是期望创造宜兰美好的未来。而这场电视转播会在23号下午2点跟7点在第4频道来重播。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。